讯体育10月13日讯，今天黄蜂主场挑战独行侠。此役都是双方在季前赛的收官战，最终凭借几位新秀在下半场的发挥，黄蜂以123-110把反客为主，迎来了在季前赛的三连胜。独行侠方面，董谢奇得到18分4篮板4助攻3抢断的全面数据，但却没能率队取胜。正视频直播 NBA 季前赛湖人 VS 勇士格林复出球哥对位库里，黄蜂 VS 独行侠视频集锦。东谢奇连线小史密斯飞天暴扣，沃克突破东谢奇球员数据。黄蜂方面五人得分上双，沃克上场17分钟，六投四中得到13分，莱姆得到11分。替补方面，三位新秀都表现出色，其中布里奇斯得到13分7篮板2抢断，格雷厄姆得到15分4助攻， JP 马库拉得到13分。独行侠除马修斯外的其他四位首发得分都达到两位数，东谢奇得到18分4篮板4助攻3抢断，小乔丹得到18分12篮板的两双，小史密斯得到16分，而芬尼史密斯得到13分新篮板。替补方面， JJ 巴里亚得到10分4助攻。比赛过程，比赛刚上来，双方先从外线打开手感，维斯利、马修斯和肯巴沃克在外线互飙三分，随后小乔丹联手东谢奇在内线给黄蜂连续制造杀伤，随着小丹尼斯史密斯三分再进，独行侠在首节将近一半的时间里暂时以17-9领先，黄蜂这边的反扑收效甚微，很快分差又被拉至两位数。换上替补后，老将托尼帕克的干拔两分一度让分差缩小至四分，随之二年级新秀莫克三分打进，首节战罢，独行侠暂时以35-29领先。次节回来，在麦基吉的带领下，黄蜂打出14-2小高潮，将比分成功反超。虽然东谢奇的三分和小乔丹的篮下二次进攻让双方差点回到同一起跑线，可黄蜂的攻势一波接着一波，先是马文威廉姆斯三分命中，紧接着沃克又突破上篮打进。面对这样的窘境，又是东谢奇站了出来，他连入两记三分为独行侠止血。即便如此，当肯巴沃克造成马修斯犯规后，半场结束时，独行侠成为了落后的一方，以53-58失去了先机。进入下半场，黄蜂依旧攻势不减，科迪格勒上场就打成2+1，小将德温特格雷厄姆也顺势抛投命中，黄蜂也借此机会将分差拉至两位数。董谢奇依旧帮助独行侠及时止血，先是助攻芬尼史密斯完成扣篮，自己随后又是连打五分。当芬尼史密斯两把全中之后，双方战至73-73平。独行侠趁机掀起一波13-4的小高潮，并重新掌握主动，将86-82的比分保持到了第三节结束。末节决战，两边进入对攻模式，新秀迈尔斯布里奇斯成为黄蜂进攻端的一柄尖刀，内突外投拿下9分，而独行侠这边则用 JJ 巴里亚来应对，随后比斯麦比永博篮下强硬打成2+1，但巴里亚也造成了对手三分球犯规，焦灼时刻，几位小将成为了决定胜负的关键。特别是黄蜂小将 JP 马库拉，他一人连了13分，而格雷厄姆也有关键的四分入账，最终黄蜂在末节制胜，以123-118击败独行侠。双方首发，黄蜂、沃克、兰姆、巴图姆、威廉姆斯、泽勒独行侠、达明斯史密斯、东谢奇、马修斯、芬尼史密斯、小乔丹悟空、